接下来我们来看呢，这个马克宏在结束了三天在中国大陆进行的这个国事访问呢，哇，我们看到不知道下一次会是什么时候呢？因为可以跟大陆领导人习近平如此这般轻松悠闲的喝茶聊天呢不过呢，在这次呢，你看马克宏，那么他是不是认为这一次访华行程是很有收获啊？那么他当然也接受了很多家外国媒体的专访，在飞机上就有三家媒体，其中包括 Political 还有法国的《回声报》。他强调欧洲应该要坚守什么？坚守法国所带领的战略自主，成为第三强权。所以意思是说，除了中美之外，欧洲应该要成第三强权，而注意到的是要法国来带领。战略自主很重要，现在欧洲很大的风险是因为呢陷入了不属于欧洲的危机啊，所以才会阻碍了战略自主啊。那么马克宏就强调说，现在矛盾的是欧洲人认为自己是美国的跟随者，但是欧洲人应该要回答一个问题，那就是升级台湾危机是不是符合我们的利益呢？我们还要这样吗？这是盲目的在跟随美国吗？如果再这样做的话，是不是太不明智了呢？所以赶快想办法让我们欧洲强起来，战略自主，成为第三强权吧。亮哥，你怎么看他这一番谈话呢？其实他那段话并不是说希望台海发生战争啊，他是认为欧洲如果表态要介入，那反而会恶化这个冲突了，所以他说有必要这样做嘛。事实上，今天不是今天，昨天《华尔街日报》的社论痛批马克宏啊，说这个法国在乌克兰跟台湾犯了大错，这样啊。当然，《华尔街日报》当然会生气啊，就说你怎么可以不听美国的指示呢？对不对啊？这个事实上是有传统的啦。你如果对法国近代历史了解，你就知道戴高乐干了什么事嘛。实际上，我觉得马克宏。他事实上也讲过，他是戴高乐的崇拜者，他也去过戴高乐纪念馆。戴高乐第一件事情在军事上要自主独立，就是退出北约的军事一体化机构。所以法国一直到2009年才加进去啊。所以为什么法国有独立自主的军情系统啊？还有军工产业啊，对不对？为什么他今天有这个底气可以跟美国说不啊？事实上就是戴高乐建立的啊，那你现在就跟德国跟意大利一样啊，被美国踩在脚底下啊，对不对？对啊，那而且那个时候戴高乐还做了另外一些事，就是他展开自主外交，他跟苏联东欧和解，然后跟德国搞煤钢共同体，后来成为欧盟的支柱嘛，就是欧洲共同体嘛，对不对？对。那1964年第一个西方国家跟中国建交，所以这个事实上是有历史的啦。就是马克宏往前看，他历任的法国总统的榜样，他当然会看到戴高乐嘛。那现在感觉有点类似啦，就是让戴高乐又回来了。对，所以事实上有西方的媒体就是这样写啊。那这个亮哥也是这样讲啊，是说这个马克宏的戴高乐时刻出现了，是，就是他开始发现法国的独立自主的国家利益跟美国并不一致，是，戴高乐事实上还做了另外一件事，1964年12月，他决定把美元陆续换成黄金，所以早在他那时候就去美元了。我跟你讲啊，他现在要做的事情跟美国跟当年戴高乐做的都很像啊。那军事是戴高乐已经帮他建立一个独立自主的军情跟军工体系啊，那他现在要做的是外交了，那外交就是你当年不是跟中国建交吗？1964年也是被英国跟美国痛骂，对，那他现在又要做，现在一样嘛，又要做同样的事，又要挨骂了，这个一定如此了，是，因为欧洲本身也有亲美派嘛，当然，所以我今天有看到一个欧洲议会的里面的一个长官就痛骂马克宏嘛，那欧洲议会没有办法，750个席次，里面本来亲美派的议员就很多啊，我觉得他要影响的应该是说，我们接下来就看欧洲的大国了，比如说德国的意大利，还有西班牙怎么看啊？那如果能够有陆续的影响，那就会开始牵动整个欧洲跟美国的关系了，对啊，那我觉得中国大陆是
刻意让马克龙得分了、啊。对，所以您刚刚讲的那三个国家嘛，意大利嘛，接下来是总理要去嘛。对。但是西班牙倒是已经先去了。对对对。对啊，然后他去的时候也强调，就是欧洲自己要自主啊。我觉得连冯德莱恩都不得不说，脱钩断链是行不通的。嗯。这表示说，在战略上脱钩已经是不可能的啦、嗯、啊。那至于要不要要多快走回到中欧投资协定哈、啊，那这个要看俄乌战争的进展了、啊。不过个别国家跟中国的合作就会立即开始。是是啊，你可以看到中国给他相当丰厚的经济上的回报。对啊，那当然你也看到法国也有点刻意在踩美国的红线嘛。嗯啊，比如说6.5吨的天然气就用人民币支付。对啊，这个是蛮刻意的啦啊。那比如说就故意去扯华为啊，说这个电信系统要符合我们的安规，我们可以让它使用，它凭什么有这个底气？因为它的军情系统是独立的啊，不然你就会被美国威胁嘛。对，然后我还有就是你看到比如说它竟然卖给中国一个军民两用的直升机啊，是这个直160啊，嗯哼，实际上欧盟是不准卖武器给中国的。哦哦，那他敢哎、欸？不，他就说这个军民两用，他踩。对，我觉得他就有点刻意在挑战美国的红线。嗯哼，啊、哦，是，尤其是人民币支付那一项、嗯，我觉得事实上就有一个加拿大的专栏作家就直接写，说这个在那个西方体系里面撕出一个破口。嗯，对，因为西方国家，美国的西方联盟里面还没有人这样做。对啊，就是贸易用人民币支付。嗯。对啊，但是从法国先做，马克宏他历来法国历来如此。但现在马克宏忽然变成了什么？变成了一个清醒的明白人啊！之前本来还在那边跟拜登，好像还希望说可以跟拜登谈出些什么，对不对？通货膨胀削减法案那个时候，你看他跟拜登那时候是什么样的态度？灰头土脸的回去了，这一次完全不一样了。还有他的潜艇被夺啊！对啊，然后呢？现在嘞，那我们来看看哈。这一段呢，我倒是蛮好奇的。我先来看一下 Political 这边有说，专访文章刊出之前，法国的总统府有案例要求要事先校对，要校对，要先看过。那么文中所有马克龙发言之后，他要看过以后才能登。原本是违反 Political 采访政策，但是为了要跟马克龙直接对话，所以 Political 他还是同意了。那么后来就直接真的。原本的访问内容不止这个，但是它有部分删除，说什么呢？是针对台湾、欧洲战略自主等部分更坦率的言论，最终遭到艾利塞宫的删除。好，所以介大使他到底讲了什么啊？讲了什么是要啊要这个总统府要赶快把它删掉，然后不能让 Political 刊登出去。这个欧洲人跟美国人有很大不同。第一个，欧洲人的历史观很完整。他们很多事情看的从历史上看问题。第二个呢，他们本身啊，他历史的经验还有现在经验，他们都面临很多所谓的分离主义的挑战。法国你不要看、啊、法国分离主义一大堆啊，法国这个布列塔尼啊 Brittany 啊有分离主义，南方的 Basque 有分离主义，然后在那个科西嘉有分离主义，然后在那个在这个大溪地有分离主义，所以欧洲这些国家它都不太对于分离主义哈，它基本上他们的态度都是很保守。西班牙一样，西班牙有 Basque， 还有这个还有这个就是 Pasanonia， 这个就是你说巴塞隆纳、嗯、所以他们都有这些问题，所以他们看台湾问题，他认为是中国的里面内部一个分离主义。所以他们对这些分离主义他们是态度是很保留的，跟美国完全不一样。美国这个国家事实上还没有遭遇到分离主义的困扰，因为这个国家很年轻，他们只遭遇到一次就靠一场战争把它打平了。那欧洲人对这个他们看法是很复杂的，然后他对历史也非常清楚。其实我那个时候在欧洲的时候，有几个欧洲的朋友，我们就跟他讲台湾的问题，我跟他讲了以后，他就说哦我懂了，你们就是因为对立到最后哈，你们都忘记你们当初为什么要对立了。这个在欧洲历史，在人类历史常常有。所以呢，我觉得马克宏这一次哈，他是完全的体现了戴高乐主义的精髓。戴高乐主义最简单的解释就是，法国要在所有的重要的世界事务上表达自己独特而且独立的见解。
所以他绝对不随波逐流的，重要问题上他都要提出他自己，这就是戴高乐主义。然后法国要作为世界的一极，那事实上法国是有这个实力呢，虽然经济上他只有 2.9 兆，他比英国少，他比德国少，可是呢，第一个他没有美国驻军，他完全不受美军控制，是第二个他有自己独特的好独立的军工体系，他的幻象、他的拉法叶、他的飞弹、导弹都是自己独特的军工系统，而且精良度不亚于美国。第二、第三个，他有核武；第四个，他有完整的工业体系，他的航太、能源、核能、汽车、电动车都是非常先进的。法国有一个叫龙河谷地，是他的高科技的聚集地，那个科技水准是非常高的。那个，所以法国是有实力。另外一个，他是联合国的五常，在联合国里面享有否决权，所以法国是不会认为他今天要听谁的，尤其美国人要在他面前啊装他的老大，他们是反对的。所以啊，我觉得这次马克宏基本上是完全在这一个目前这个国际事情发展这个 juncture 哈，这个节骨眼啊，他把他自己本身哈完全放飞，把法国的路线全部找出来了。那跟中国大陆这种是一种，事实上我看那个51点联合声明哈，那根本就战略同盟啊，哎，那是非常深的战略同盟，而且里面几乎有20点讲的是什么？讲的是国际议题的合作，这都是在国际组织下讨论的，比如说气候变化，比如说生物多样性，比如说国际金融市场，然后呢？美元的问题全部都在里面，都跟中国大陆都有共同立场。所以我是觉得马克宏这次去中国大陆哈，那个是已经规划很久了。那台湾问题对马克宏来讲，他讲的最清楚了，这个事情跟我无关。哎，我也不想涉进去。那对欧洲涉进去，他也觉得没有什么，对欧洲没有什么利益，没有什么好处，不必要，没什么好处了，不都不要跟着美国走。对，所以就是说，我觉得马克宏基本上，我觉得他这次去中国大陆走这么一招哈，对美国来讲的话，那是一个大的一个警讯。因为这是代表西方哈最不愿意见到的里面一个重要成员哈，在重要立场上哈，跟美国所主导的国际秩序哈。几乎是完全割除，完全是完全割出来，也就是法国代表一个新的一个好世界观，尤其怎么看中国大陆，那个中国大陆它完全是跟美国看中国的看法完全不一样，是那这个部分我觉得就会让美国啊非常的头痛。可是呢，法国马克宏最大的问题是，他有他国内很强的支持啊，他国内绝对支持马克宏，他都算好了，因为法国人法兰西文明的话基本上是一个很骄傲的文明，而且 到现在的话他们还认为他们是世界主要的重要民族之一，法兰西民族跟 Anglo-Saxon， 法国人常常讲说，你知道英文所有的抽象的这个字眼 80% 都是从法文来的，英国以前连 government 都没有， government 从哪里来的？法文，那个这些所有抽象字眼的词汇通通是英文里面通通是法国来的，所以法国事实上文化优越感还有它的文化先进性远超过你们这 Anglo-Saxon， 所以只是让这 Anglo-Saxon 哈在过去100年哈，尤其英国以后靠美国哈让法国哈蒙尘，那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法兰西啊还是要找回他过去的光荣，那这个马克宏不是他一个人想法，所有法兰西民族都这样想哦。脑力耗尽需要睡眠，睡前30分钟来包梦梦水，放松心情，舒缓焦虑，帮助睡眠，让你睡得好，精神就好，充饱电再出发。辣气的推荐代码 CPI 567，还有主播出人物 CPI 444。